开 CVT 车友啊，对不住了，今天呢有可能要颠覆你们的想象。之前拍过这个，今天啊我头一次碰着这个，什么玩意儿？刚干断了，你这不开玩笑吗？今天带你们修一台跑了31万公里的 CVT 雷诺啊，都已经彻底的盘包浆了，还响，听着没有？扔的。然后加速啊，只能跑20码，开起来直跟的啊！敢修雷诺的修理工啊，走路必须得带风，不然都盘不住它。摄像师，你下去推去吧，推，不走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发动机光灯也亮了，这不麻烦了吗？手动模式也不走，尴尬的。我太难了。刚才这个不走啊，是典型的泄压了，然后进入紧急模式，重新熄了一下火。就可以动了啊！回去带你们拆开看看里边到底是啥问题。得说客户胆儿挺大，要不然不能开到现在才修。完了，他尿不尿功夫给拆开了，链条没断，油底壳里边铁屑是挺多啊。仔细检查，这小子拆开之后啊，发现它干稀碎，我就想不明白了，链条都没扛住，这压力缸受不了了。这个压力缸啊，原本是要上下活动的，然后这个呢，就是刚才我们看到那个加油门打滑，链条在里边。空转响，有时候还不走了。这真正原因啊，就是这压力缸干碎了。正常的压力缸啊，上边是这样的，圆圆的，它这个是彻底干成扁扁的了。这个小盖说啥就捂着它，不让它出来，就在里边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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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在这干稀碎。原本这个压力缸啊，就是在这里边上下运动，通过它碎啊，我们能看出来这个链条在工作的时候要承受多么大的一个压力。